好，我现在要说明一下哦，今天付给各位的这个论文全文是什么？这个其实是这个正向心理学的它的真正的正本论文。好，怎么这个？因为在现在那大家拿到的这个演练的资料，其实是他们在这个正这这一个论这个论这一篇正式的报告发表之后。再做一个，就是再去做一个公，再把那个资料公开后，再去写一篇，就是他的那个公开资料的正式的论文。好，就是其实他后面的这个，所以算是说他的这篇论文的资料的说明书。好，你们可以看到，就一个研究，因为在那个过在在过去，其实也没有多久以前，很多研究者还没有把这个资料公开的这样的一些意识。那么有这个意识之后，因为他们是觉得说自己的这些资料没有公开，很难就是说服人说他们做出来的结果跟。之前2005年 Seligman 这些人做的结果有什么不一样？哦，所以才再公开。那么比较正式的一些心理学，或者说很多不管是社会科学还是生物医自然科学的研究论文的摘要，其实写的都是这样，像这样子。哦，如果你们以前有写过那个小报告或小论文的经验，可能会有一点像，但是老实说，正式的会是比较像这样子，有那个研究的目标、方法、结果跟结论等等。好，那我在这里为什么要给各位这一篇？我们直接看到哈，它的下面table two 大概就是第页码是到第还在继续还要再继续下面。好，这个第七页的 Table Two。好，大家现在看到哦，我刚刚有特别要演练中带大家认识一下那个 occasion 的原因，就在这里。那个 occasion 就是现在这个 Table Two 里面的这些表格，不是这些栏位。好，就是 pretest、posttest，然后到什么一个月，到什么一个礼拜、一个月这样子。好，然后旁边那这个就是那个快乐感量表跟忧郁症量表的平均值，但是你们注意到哦，它这边也有去做分组，那这个就是 intervention。好，它这边栏位都有标示了。好，所以这点也是为什么在练习二的时候有提一个问题给大家，算是说先做个提醒，因为就是要给大家看一下。你们可以看看，现在我们其实有完整的资料做演练，对不对？那么现在你如果说够熟练这两个单元，我们所演练的这个描述统计函式，你可不可以把这一张表里面的数字数，就是统计数，它这里面就是。平均数，每一格，其实就是说是一个是平均数。好，那么另外括号里面呢，这边有说，我记得他这边应该有，我这边我通常哦对，mean and standards 哦，这是那个 APA 的那个表格的一些。标准状就是会标明说这个表格里面它这个主要的数值就是平均值跟标准差，好，然后是根据什么每一个栏位是根据什么来去做那个分组。那我们看到的就是哦，就是它这每一个都是量，这两个量都是这两个量表的。平均值跟标准差，以及再根据那个 O 就是 occasion 跟 intervention 这两个变相，好，
就是这两个这几其实我们都是在 callbook 有看到的，去做一个就是分组的描述统计。OK，好，所以这个活用题，今天的这个活用题是非常大的一块，就是说，请你们根据你们如果前面的演练都能够掌都能够那个掌握清楚之后，好，都可以把那个电子书还有挑战提示所提的。哦，对，你们的作业中哈，请在这边这个最后这个，请改成用 occasion 来去做。好，我这边已经有指示了，请记得要用那个 occasion。好，然后你前面这几题都有就是完成之后，你行有余力来把这张表给重置。哦，这就是活用题，最后一个活，最后活，最后一个活，最后这一个活，这个活用题要请大家做的。我今天好，刚刚，然后我这边我发现到有一个提示，我忘了加进去，因为这个程式码哈，你们要重现这张表，预计这个程式码可能会写得蛮长的，那。我是推荐大家呢，你可以就是说，在这个里面，在这个你可以把你要分享到讨论区的程式码，你可以使用一个 GitHub 有一个服务，我觉得它的这个服务有一点点像是。脸书或 Instagram 的动态，好，你们可以用这个 Gist。现在可能有些那个已经有常用 GitHub 的同学可能也知道，就是你们可以用这一个。好，我把它 copy 到聊天区。好，你们可以把那个重置的程式码先在。Gist 这边你自己先做好，然后再把它会你它存档后会生成一个专属的连接，你再把这个连接给 copy 到这边来，好，这样子，大家看起来会比较方便一些。那 Gist 应该也可以支援说，如果说你是要画什么表或是图，也可以把图跟表就呈现在里面，因为它也是有支援那个 Markdown 的语法，所以你可以把那个。做好的表就是在这边用那个，在这边用 Markdown 来呈现出来。OK，好，那今天哦，我们算是比较早，就是讲完，所以我想就是剩下的时间，就是让同。